不小心把关心我爸的话发给老板，一连发了7天，那边都不见回复。我彻底失去耐心后，语音电话拨过去就是威胁，再不回消息，你将会永远失去我。结果电话那头传来老板气笑了的声音，我什么时候拥有过你了？我人傻了。我妈去世后，家里只剩我爸一个人。休假回家时，发现他咳得厉害，想带他去医院检查，结果找不到人，找亲戚朋友联系了一圈，才知道他又偷偷跑出去夜钓。我气不打一处来，偏偏他还不顾身体，叼着一支烟无所谓的样子。我忍无可忍，对他发了脾气，大吵一架，然后只在家待了2天就走了。1周后，我弟知道了这件事，来劝我，给我看监控里我爸的样子，日渐佝偻的背影，独自一人出入家里的孤单模样。愧疚和自责不自觉攀上我的心头，也意识到之前讲话太重了，于是开始主动发消息关心他，试图缓解紧张的关系。每天找准时机，就是关心问候，老帅哥吃饭了吗？天冷多穿点衣服哦。你胃不好，聚餐时候少喝点酒，还有少抽点烟，我以后不骂你就是了。我那个老板好有病，今天他嫌我开会汇报说话不利索。拜托，谁被他那冰山脸一直盯着，说话能正常的？你现在这个冷漠无情的样子，和我那个神经病老板有什么区别？快扣个1告诉我你活着。不说话，你这辈子钓不到大鱼。弟弟喜欢男的，我喜欢女的，你断子绝孙。就是不回我，摆烂了。连原本坚决反对他夜钓这件事，我都松口了。一到阴雨天，我还提醒他去钓鱼的时候小心点开车。他生日，我给他转钱，他都不要。老财迷连钱都不要，看来还是退休金拿太多了。我甚至开始怀疑他是不是遇到什么事情了才不回我。但是看家里监控，他生活一切如常。后来一想，他本来眼睛就不咋好，手机看得少，更不要说他一天天扛着他那堆破渔具守在边野垂钓，近乎失联。今天我打电话给他，更是一直打不通，肯定又去那种鸟都飞不进去的地方钓鱼了，又或者单纯在气头上不想理我。我看着满屏的绿底黑字沉默，觉得自己像个不咸不淡的舔狗，表面云淡风轻，其实在心里早就给这老头的罪状数得明明白白的。下次再敢催我结婚，我也以牙还牙，已读不回。我叹了一口气，突然想起天气预报说今晚好像有台风过境，会下大雨。我习惯性又给他发消息，今晚下雨，你回家记得带个伞。发完消息，刚好到了下班时间，我边看着手机消息，盼着他今天能回复我一下，哪怕是个表情也行，不然这个心结一直扎在我心头。他一天不理我，我的自责一天不能消散。我盯着聊天界面一直走到电梯里，他都没回复。已经第7天了，无奈我关掉手机，垂手抬起疲惫的眼，想看看电梯下行到几层了。这时我才发现面前站着一个男人高大的身影，完全挡住我的视线。他一手勾着一把长柄伞，一手插兜，直直站立在我跟前。他不是别人，正是我天天和我爸发消息求和时候都忍不住吐槽的顶头上司齐书涵。我上上下下扫了一下他的背影，不禁感叹基因的不公平，凭什么他又高又帅又有钱？我都不敢想，如果我是他，我会有多开朗，至少不会天天对着下属冷脸毒舌戳人心窝子。不过转念一想，他会对我甩脸色也是正常的，谁会对一个把自己爱车撞坏的人笑脸相迎啊？原本我没面上齐书涵的公司的，面试被刷掉那天，我开着我爸给我买的新车上路去四处面试别的公司。刚拿驾照不久，本就紧张，路上一个不留神就追尾了前面的一辆豪车。那个车标我不认识，但上面那个金色的公牛还是明晃晃地告诉我，你要倾家荡产了。果不其然，车上下来一个打扮贵气的妇人，抬了抬墨镜，说了一句话，啧，我儿子最喜欢这辆车了，撞成这样，他得气死吧。快，打电话让他助理来处理一下。司机急得团团转，走来走去，打了好几个电话。齐书涵赶来的时候，看到车的损毁情况，脸色阴沉，周身散发着压迫感。车主本人来而不是派助理来，这说明什么？我站在一旁，吓得一句话也不敢说。撞上豪车是一点，
豪车是我暗恋过的男神，才是真的让我破防的。不会开车别开呀，该赔多少就赔多少吧。齐书涵眉头紧皱，捏了捏眉心，没好气地对我说：“能先欠着吗？”我还没有找到工作，我揪着衣服衣角，在脑海里快速清算我爸和我弟的存款。没有工作，正好他公司在招人，你去他公司吧，给他打工还钱。贵气妇人不知道什么时候凑过来的，眼睛眨巴几下，对我们两个如是说：“好消息，拿到心仪公司 offer。坏消息，道歉老板101万，是负债上班。在他公司工作这么久，我还没有见他笑过。特别是看我的时候，他眼里那种幽怨尤为明显，所以我总是能躲着他就躲着他。没想到今儿个在电梯碰上了，而此时电梯里只有我和他2个人。我屏住呼吸，慢慢向旁边挪步，和他拉开更远的距离。结果比较倒霉，他的余光看到了我，微微侧头朝我看过来。不经意对视上，我扯了下唇，跟他礼貌打招呼：“齐总好。”他又瞥了我一眼，应也没应声，一双好看的眼直溜溜盯着我，似是欲言又止的模样。我也觉得这个密闭空间安静的有点窒息，不说点什么缓解尴尬，我受不了。于是真诚发问：“齐总，也不下雨，您拿把伞做什么？你是鱼吗？”刚跟我说完你就忘记。齐书涵不耐地说完，转过身去，又把背影留给我。那背影透露出来的怨气，可以养活100个邪剑仙。我陷入沉思，想了半天，也没想起自己跟他说过什么。最后想到我们今天唯一的交集，是开会前我和一个关系还不错的男同事在聊天。同事刚想伸手帮我弄掉头发上的纸屑，就被他远远丢了一个文件过来打断。齐书涵声音自带上位者的压迫感，聊够了没？他一定是很讨厌我的话多。我痛定思痛，真诚道歉：“对不起啊，齐总，以后我不会这样了。”道歉接受，其他驳回。我不说话了，安安静静退到角落里。电梯到1楼开门后，我才觉得我如履薄冰的一生遇到了救赎。在门口等我的网约车时，看到我买给家里陪我爸的小猫猫粮快递到了。我顺手给我爸发去消息：“快去拿一下我女儿的饭，我看她这2天都瘦了，你是不是没有好好对她？”消息刚发出去不久，旁边传来一个很惊讶的声音：“女儿？齐书涵，你连女儿都有了？我催你去相亲这么多次，你一次都不去，是因为已经偷偷已婚已育了是吗？”我循声望去，看到齐书涵和他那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的妈妈。他妈妈拿着他手机，指着上面的内容对他大声质问着。齐书涵2只手撑着那把长柄伞站着，表情无奈中透露着无语。所以我的亲戚儿媳妇在哪儿呢？齐书涵，你说话，不要给我装哑巴。我识趣地往更远处站，为了不要让齐书涵发现我在旁边偷看偷听，我准备装作自己很忙的样子。网约车迟迟不来，又看到我爸还是不回我的消息，我整个人愈发烦躁，于是干脆给我爸打去语音电话。电话居然很快接通了，我劈头盖脸就是对他一顿威胁：“老男人，再不回消息，你将会永远失去我。”结果电话那头居然传来齐书涵的声音，一声没脾气的冷笑，不太高兴的语气：“我什么时候拥有过你了？”我人傻了，手机差点没掉到地上，头僵硬的转过去，堪堪对上齐书涵怨气满满的眼神，还有他妈妈如同哥伦布发现美洲新大陆一般惊喜的表情。李一莹，他妈妈眼里闪烁着无比兴奋的光，招手把我喊过去。我拖着僵硬的步伐往那边走，根本不敢抬头看齐书涵。他干脆双手抱胸，抬了抬下巴，一副你看着办的表情。他妈妈握着我的手臂，对我左看看右看看，满意的不得了。嘿嘿，你撞他车那会儿啊，我就知道你们俩能有戏。哥平时他早就暴跳如雷了，对你他一点脾气都没有。眼神是骗不了人的，我就知道这小子对你有点那个意思。齐书涵，你还不快谢谢我呀，我帮你追到老婆了哎。生孩子的时候辛苦你了，这小子都不跟我说过，我也是刚知道。我什么时候能看看宝宝呢？应该像你多一些吧，肯定很漂亮。你们今天是不是吵架了？站这么远，齐书涵，怎么回事？给你个机会解释，跟我儿媳妇道歉。阿姨越说越离谱，我伸手准备打断她，好好解释清楚。
一旁沉默许久的齐书涵突然说话：“谢谢妈，我们会好好的。您今晚不是约了麻将局吗？我现在有些累了，想和莹莹先回家。”莹莹，咦，这么肉麻的称呼他是怎么叫得出口的？好不容易送走他妈妈，我坐在齐书涵的车里，和他大眼瞪小眼。我恨自己没有给人备注的习惯。还有这个齐书涵，头像居然和我爸的一样，这真的不能怪我了。我内心循环播放 MMP， 又不能骂出来，只能怂怂地问：你为什么不提醒我一下？7天，我这和光着屁股在他面前跑了7天有什么区别？我以为你在跟我玩抽象，我像是敢跟您玩抽象的人吗？你和你爸吵架了？对，我原本对他还有点愧疚，然后刚刚完全没了，所以才打电话的。我最讨厌不回消息的男人了。我不是故意不回你的，实在是不知道怎么回。我妈过段时间要出国去，她离开这里前唯一的愿望就是看到我结婚。她刚刚那个样子你也看到了，已经认定你了，你方不方便帮我个忙，跟我结个婚？不会耽误你太久，她走了之后就可以离婚。我小脑瓜子一转，趁机谈条件，帮你的话有什么好处吗？她勾唇一笑，道：撞坏我车那件事可以一笔勾销，另外我还会再给你每个月20万，如何？结个婚还有钱呢？有这种好事怎么不早点找我？早知道可以这样，这个B班我何苦上这么多年？我点头如捣蒜，但还是有点好奇地问他，可是你的条件什么样的找不到呢？何必走到被催婚这一步？齐书涵看向我，眼里装满了复杂的情绪，好像心里埋藏着无尽的心事，最后也只吐露了几个字：因为我喜欢的人不喜欢我。好惨，这件事我不是没有听说过。我和齐书涵是一个高中的，他长得帅，成绩好，家境好，追他的人几个班都装不下。我也是曾经跟风暗恋过他的女生之一，但和那些个高貌美的校花班花比，我没什么拿得出手的东西，心里自知没有可能的。更是在听说他拒绝了校花，说自己有喜欢的人后，在那个骄傲又自视清高的年纪，逢人问起，我都是坚定的摇头，说自己才不喜欢那个隔壁班的齐书涵，也做出一副对他毫不在意、漠不关心的样子，其实心里喜欢的要命。周一的升旗仪式，我总是早早去站前排，这样可以清楚地看到负责升旗的他，那是我唯一可以光明正大看他的机会。后来毕业，听说他去和喜欢的人表白，但是被拒绝了，我们的暗恋都没有结果。一直这么多年后，我快要淡忘掉他了，却因为追尾再次相遇。面对正在黯然神伤的金主爸爸，我火速安慰，提供情绪价值，那一定是他没眼光，你这么优秀，以前不喜欢，没准现在去找他，他对你态度有改变呢。那你喜欢我吗？我赶忙摇摇头，不喜欢，不能爱上金主，给自己惹上麻烦，我知道的。哦，他扯出一个难看的笑，你别说话了，我头有点疼。我长舒一口气，庆幸那会我没表白，照他对我的态度，我100%也是被拒绝的下场。第二天，我们提前下班去领证，顺利领完证后，发现这个民政局离我家有点远，打车怎么也得几十块，肉疼。我问一旁的齐书涵说：“老板，你能不能送我回家一下？”他拿着自己那本，对着里面的结婚照摸了又摸，嘴角噙着笑，一副很满意的样子。估计是沉浸在自己的帅脸无法自拔了。我说话他也没理我。老板，齐总，齐书涵，老板。听到自己的名字，他才回过神来，改口叫老公。他合上结婚证，在我头上轻轻一拍：“你妈妈又不在这，我以后会注意的。”那这个25万是不是得？好像得太多了。老公，等会儿能送我回家吗？在钱面前，我会合情合理合法的随时低下头。齐书涵满意地点点头。可上了车，刚开出一段路，他突然说：“哎呀，我的司机不在，我方向感不太好，等会儿走错路就麻烦了。我给你开导航。”方向感不好，我看不懂。蠢，怪不得喜欢的人不喜欢你。我在心里腹诽着。那不麻烦你了，我打车回去。话音刚落，他一脚踩下油门。打车你打得明白吗？就打。昨天打个车司机半天没来。那我住酒店，你给我报销吗？
去我们的新家吧。什么新家？你拿了我这么多钱，难道要住在外面？让人家怎么看我？你让我妈怎么看待我们？说得很有道理，我赞成地点点头。我不懂他的担忧，但我知道我以后可以不用交房租了。任何时间，任何地点，占齐书涵便宜。爽了，嘻嘻。和齐书涵同居的一段时间，我们相安无事。结婚之后，他对我的态度比以前好太多，至少不再冷着脸和我说话了。但他从来不让我去他的书房。我表示理解，他单身这么久，边界感肯定很强的，所以不让别人靠近他的私人领地也是正常的。书房里肯定有他不可告人的秘密，比如他爱而不得的初恋。我虽然好奇，但他不愿意让人知道，自然的，我也不会去打听。晚上睡觉前，我突然想起自己还有份文件没弄好，我赶忙爬起来，发现没带电脑回家，只能找齐书涵借了。他在客厅打电话，我走过去，指着他面前的电脑比划，他直接把电脑递给我。我乐呵呵打开，突然笑容就僵在脸上了。我头发炸毛，素颜穿着夹棉睡衣，睡眼惺忪在刷牙的样子，被他偷拍，设成锁屏壁纸。我两眼一黑，原来最纯恨的时候，他连壁纸都要放我的丑照。我看着这张丑图，一时有点无措。齐书涵打完电话过来，看到我这个样子，快步过来，有点心虚地合上电脑。见我一脸诧异，他悠悠解释道：做戏做全套，这也太全面了些。都做戏了，就不能给我放张好看的吗？这张很可爱呀。我有点生气，不再搭理他，拿着电脑把工作完成。刚弄完，我爸就打电话过来了。上次发现发错消息给齐书涵后，我火速去联系我爸，他根本没在意的，天天钓鱼钓得可开心了。末了还催婚了一阵，我啊呀应付过去。和齐书涵闪婚这件事，我还不敢和他说。我爸这个点给我打来电话，我猜他是要给我分享他的钓鱼实况了。于是把手机开了免提，丢在沙发上，抱着一盆葡萄，准备边吃边听。闺女，爸今晚钓了个8斤大鱼。呵呵，钓鱼佬。我还没接话，他就话锋一转，你还记得上次见的小刘吗？最近他考上公务员了，工作稳定，家里还给买了房买了车，你什么时候回来记得去见见，他对你很中意哦。我还在想怎么劝齐书涵把那张丑壁纸换掉，嘴里不知不觉塞了好几个葡萄，说话含糊，就嗯了一声。刚想和他坦白我已经结婚了，结果爸爸那头挂断了。一抬头看到齐书涵靠在酒柜边，环胸抱手，直勾勾看着我。依照和他相处的经验，他现在心情很不好。我朝他牵出一个僵硬的笑，问吃不吃葡萄？我不喜欢绿色的葡萄，不是酸的。我和小刘比，谁更好？他听到我爸说的话了。你呀？废话，我当然选给我钱的呀。那为什么不把我开诚布公的介绍给你爸爸？我比不上那个小刘吗？可能在我爸那确实比不上吧，毕竟你只是有钱，小刘可是体制内的。我当然不能跟我爸说，毕竟我们只是合作关系，到时候离婚还要再解释一遍，可太麻烦了。那你呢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你好，世界第一好。阿谀奉承绝对不会出错。齐书涵应该是很满意这个回答了，因为下一秒我就收到他给的50万转账。2天后，齐书涵要出差去，我正准备趁他不在去闺蜜家住几天，结果他的助理生病了，要我陪他去。随行的还有部门的一男一女，八卦的同事曾和我说过，他们是情侣。我们航班延误，又正值假期，下榻的酒店只剩下2间双人房，我和那位女同事住一间。收拾好后，奔波了一天，我沾床就睡，结果半夜被一阵暧昧的喘息声吵醒。女生呼吸急促，撒娇般的语气，别闹。随后是一阵嗦嗦嗦的亲吻声，那个声音是舌吻没跑了。我以为自己在做梦，直到讲话声音越来越清晰。不要不要，小莹还在这里呢，等下把她吵醒了怎么办？醒了她也不敢说话的。可是我害怕呀，老公，要不让她去齐总的房间睡吧？这不太好吧，齐总已婚了。齐总平时多讨厌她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怎么可能对她图谋不轨？况且又不同床。我忍无可忍，
摸过床头的手机，打开手电筒。旁边床上是2具和被子纠缠着的，需要马赛克才能过审的身体。我干脆下床，把房间大灯打开。女同事颤抖着声音：“小莹，就这么饥渴，今晚非做不可吗？”看到他们已经脱了一地的衣服，我又气又无语。男同事有些不耐烦，说：“我们尽量不出声吵到你。”哦，这样啊，那我直播一会儿也不会出声吵到你们的。说着，我就打开手机相机，后置对准他们。结果这2个人摆烂了，无动于衷。我实在有点太困了，不想跟他们掰扯，气鼓鼓出门，准备去找酒店前台反映一下情况。夺门而出时，看到齐书涵从隔壁房间出来。你怎么还没休息？他声音很轻，莫名的温柔。你不也没睡？陈涛说下楼拿个外卖还没回来，打电话不接，我去看看什么情况。我把刚刚这个房间里发生的事情跟他说了一遍。齐书涵脸色绿了又紫，最后直接红温。他生气了，我怕影响他明天去谈合作，赶忙先转移话题。这酒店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多余的房间，来我这里吧。我拒绝，不太合适吧？男同事的床我肯定是不会睡的，齐书涵又有洁癖。你要是不想和我睡，我可以睡地上。已经很晚了，我和齐书涵挤在狭窄的单人床上，可明明已经竭力保持着安全距离。第二天醒来，我居然像个八爪鱼一样缠在他身上，手更是不老实的放在他腰上。齐书涵早就醒了，就这么静静地看着我，也不松手。我脸刷一下红了，赶忙松开手，不停地道歉。齐书涵居然也没有生气，起身扣起被我扯开的睡衣扣子后，慢条斯理道：“不用道歉，你下次这样，我也不会生气的。”隔壁房间的2位发现我是和齐书涵在同一张床睡了一晚上之后，震惊的不敢说话。女同事背后在八卦群说的飞起，转头换副面孔又对我宽言：“小莹，齐总他已婚的，你做小三不太合适吧？这年头小三都没有好下场的，你们是怎么睡到一起的？”男同事嗤之以鼻，还不得谢谢咱，让他有机会上位了。我看到这对男女就犯恶心，也就懒得提醒他们，其实那个房间里有个针孔摄像头了。齐书涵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，又不知道从哪儿掏出来的结婚照。都在说我已婚，那正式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太太，你们的老板娘黎莹。哦，不对，很快她就不是你们的老板娘了，因为你们2个被解雇了。回城的时候，我忍不住好奇地问他：“你怎么还随身携带结婚证啊？”因为喜欢。飞机划过云层，折射大气层的光芒照进来，落在他脸上。我竟看到他眼里有一枚小小的我，和我诧异的表情。喜欢随身携带结婚证的人，我确实第一次见。出差回来后，补偿之前放闺蜜鸽子的事情，我请她吃饭。一开始喝酒本来很开心，但喝到后面有点醉意后，我没来由的难过。抱着酒瓶东倒西歪哭唧唧。闺蜜问我在哭什么，我又喝了一口酒，说齐书涵雷，他怎么可以这么好？他外出会带着结婚证，呜呜，对我他都能做到这样，我都不敢想，要是被他喜欢会有多幸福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是因为喜欢你才这样呢？没有，你忘记了吗？他有喜欢的人了，反正人家也不喜欢他，不如你努力把他拿下。都领证了，合法的。你想什么呀？等他妈妈出国去，我们就要离婚了。那也没关系，他妈妈出国了，没准白月光什么的就回国了。你表现得粘人一点，离婚的时候他心一软分你多点钱，最好整个带球跑，钱到时候记得也分我一点哦。但是别但是了，喝了6瓶酒都堵不住你的嘴。最后我是真的喝多了，趴在桌上一动不动，睡着了，也开始做梦了，好像梦到了齐书涵。齐书涵看到黎莹给他打来电话，赶忙放下手中的工作去接。电话那头是个陌生女人的声音，她说：“你老婆喝醉了，来接一下，麻烦发一下地址。”齐书涵赶到的时候，看到黎莹满脸泪痕，醉成一滩泥挂在椅子上。他心疼的上前把她打横抱起，问他的朋友：“他怎么喝成这样了？”“失恋了。”“失恋。”黎莹朋友也不多说什么，拿出手机播放一段视频给他看，是刚刚黎莹喝醉之后胡言乱语的全过程。朋友叹了一口气，补充道：“
他以前高中的时候就很喜欢你了。齐书涵眼眸碎亮，声音有些颤抖地追问，那现在呢？现在？你自己问他喽。齐书涵脱下外套裹在黎莹身上，对他朋友道了谢，抱着他离开饭店。车里暖气足，原本昏睡的黎莹变得半梦半醒。他薄唇轻勾，开始套话。他迫不及待想要弄清楚，他也喜欢他这件事。我做了个很不真实的梦，梦里齐书涵在我身旁，他温柔地看着我，问我，你是不是也喜欢我？也，意思是他也喜欢我。心里炸开一簇簇烟花，惊讶使我语无伦次。那你呢？也喜欢我吗？我问。是的，我喜欢你，从读书时候第一眼见到你，我就喜欢你了。他说他也喜欢我诶。那我也实话实说吧，我可是暗恋了你整整3年。你早说你喜欢我呀，这样我至于会错过你这么久吗？我不想跟你离婚，可不可以不离呢？说着说着我哭了，齐书涵上前把我搂进怀里，心疼地安慰着。可以，我们不会离婚的。说着说着，我挂在他腰上的手却开始不老实了，这摸摸，那捏捏，见他不反抗，我干脆把他的衬衫扣子给解开。莹莹，你现在不清醒，不可以。他握住我进一步试探的手，制止道。我管你可不可以，做梦还不给睡，在我梦里就老实点。他不再挣扎，干脆欺身而上，湿润的唇贴过来，吻深，我浑身发软。窗外晚风气盛，吹得栾树枝干乱颤。这个梦实在是真实的，让我有点不想醒过来，以至于第二天我醒来的时候，实实在在的腰酸背痛，腿脚发软，连嘴唇也麻麻的。这个酒则有点东西啊，做的梦跟真的一样。我艰难地爬起来，餐桌上给我留了份早餐，和往常一样。刚搬过来和他一起住的时候，他发现我不爱吃早餐，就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准备早餐。今天是培根三明治和绿豆豆浆，不同的是旁边多了一张纸条，字迹飞扬飘逸，感觉在落笔时满面春风的样子。老婆，醒了按时吃早餐，今天不用来公司了，晚上我接你一起去和妈妈吃饭。他叫我老婆哎，心下莫名被这个称呼柔软一击，甚至得寸进尺的想听他亲口叫一声。我轻轻拍打自己的脸颊，有点疼，不是在梦里了。内心那根绷住的弦就快要松掉，我舍不得他。但我知道，后天他妈妈就要出国去。今天晚上和他妈妈吃完饭，我们不久后就要离婚了。晚上吃饭我有点心不在焉。齐书涵妈妈很热情，给我送了一大堆礼物，还把自己戴了很久的手镯送给我，说是给齐家儿媳的。我有些心虚的收下，没敢戴，小心翼翼放到盒子里收好。其他礼物也没拆，这些都是给齐书涵老婆的，我不能要，也没有资格要。阿姨挽着我的手和我说了很多话。她说齐书涵对外性格看着很冷淡，但其实他是个内心很丰富的人，也容易多想，希望我多多包涵。他很喜欢你，和你结婚一定是因为爱你，相信吗？我生的，我最了解了。要是他惹你生气了，我给你在市区买有10套房，你随便住哪儿，他指定找不到。呜，10套房子。妈妈，我真的不是你失散多年的女儿吗？饭后回家，我翻着日历在看离婚的日子。齐书涵在开着车等红绿灯时，我对他说，明后天周末，周一你没空，所以我们周2去民政局，现在离婚的人多，预约不上的话，可能得周3。登记完信息后，有30天的离婚冷静期，那这么算的话，我们可以我在心里估算大概几号能离。齐书涵打断我的话，蹙着眉，有些不悦道，好麻烦，不离了。你让我加班改方案的时候怎么不说麻烦？可是昨晚有人对我说，他喜欢我，问我可不可以不要离婚嘞，今儿个怎么换了一副面孔？昨晚那个不是梦吗？我昨晚不是在做梦。是，你在做梦，在梦里哭着说喜欢我，把我吃干抹净，醒来就翻脸不认人了。我太可怜了，谁来管管啊？老婆睡完就要把我丢掉，她昨晚亲了我这里，还有咬了这里，现在还隐隐作痛呢。我拿起车里的抽纸往他头上砸，不要再说了，不离了，不离了，遵命，老婆大人。红灯倒计时结束，绿灯亮起，我们缓缓向着小家去。1年的最后一天，
是齐书涵的生日。读书的时候，这一天他都会在食堂吃一碗热乎乎的馄饨面，而我就在他身后和他吃着同样的食物，在心里默默祝他生日快乐。而今年他29岁的生日，我终于可以名正言顺、光明正大的对他说声生日快乐了。我准备下厨给他做一顿丰盛的晚餐，准备搜一下食谱，发现我的手机没电了，于是拿了他的手机。秘密不用猜，是我的生日。我点开他的浏览器，刚准备搜食谱，就看到搜索框下的一大堆搜索历史。酒后真的会吐真言吗？喝醉了会把真心话说出来吗？老婆说喜欢我是真的吗？喝醉了说的话算不算数？老婆酒醒后翻脸不认人，我该怎么办？酒醒后适合吃的10种早餐。女生经期该吃什么？怎么样才能让老婆不跟我离婚？给钱可以拴住一个女人的心吗？要给多少？我愣了好一会，反应过来后笑得肚子疼。人前高冷果断的齐书涵，人后也是个依赖度娘的小哭包。他也太不自信了。晚上躺在床上的时候，我钻进他怀里，紧紧贴着他取暖。齐书涵紧紧抱着我，下巴在我头上蹭了蹭。老婆，谢谢你，这是我过得最快乐的一个生日了。往后你的每一个生日都会比这个生日更快乐的。我闭着眼，突然想起他毕业时候和喜欢的人表白被拒的事情，而他喜欢的人是我。那你根本没跟我表白过，何来拒绝一说？我稍稍挣开他的怀抱，质问道。我高中毕业那会想去跟你表白，在门口就听到你说不喜欢我，你的理想型不是我这样的。齐书涵委屈巴巴道，我听着怪心疼的，捧着他的脸亲了一口。听到你说那句话后，我就把要送你的花放在你们教室门口了，实在是没有勇气靠近你。我回忆了一下，说那束花我拿了耶。当时我走出来，看到这花太漂亮了，又没人要，就抱走了。不过后来拿回家，被我弟拿着去哄他的小青梅了，2个人都结婚快2年了。记得让他谢谢姐夫，我失去了爱情成全他的。还有，你那时候为什么要说不喜欢我？天塌下来有你的嘴印顶着了。这个问题齐书涵问了我很多遍，每次我都装睡不回答。但今晚他得寸进尺了，见我装睡，他开始把手不老实的往我衣服里探。我一个机灵，摁住他胡乱游走的手，乖乖回答，因为我觉得喜欢你是一件很遥远又几乎不太可能的事情，说出来就意味着我输的时候会很难堪，所以哪怕我再喜欢你，都只敢留存在心里。这是17岁少女最后的倔强。哪怕我说过无数遍我不喜欢你，可我的日记本写满他名字的纸页和我眼睛追寻的方向，还是轻易地出卖了我。他曾不敢让我踏入的书房里，有很多他拍的我的照片，有我17、18岁的读书时朝气又带点青涩的时候，也有我25、26岁工作后稳重又有些疲惫的时候。那些有意无意的偷拍和抓拍，我居然有在看镜头。他说他看到成片的时候很心虚，感觉我发现了他的不良嗜好。可是不是的，只是我恰好也在看你，你喜欢我，而我也恰好喜欢你，何其幸运！